你获得变身迪迦雷欧特利迦与奈克瑟斯的能力，在捷德奥特曼的世界里进行人道主义拯救。塔兹哥见状闪至牛子旁边，一道金色能量随手挥出，轰，火光蔓延在辅警初 K 全身，但自古有烟就无伤，毕竟融入了香味反转器官中的黑暗能量，辅警初 K 还是比较扛揍。迪亚波罗骂骂咧咧的站起身子，塔塔罗斯，这个交给你了，我去干那个比较弱的。小金牛冲到你身前，小子，要怪就怪你自己多管闲事。钢力破牛拳，然回答他的也是一发钢力破牛拳，且牛子的那发虚影在你面前不堪一击。轰，迪亚波罗被当场轰爆，塔兹哥第一时间击退辅警出 K 过来抓住金色心脏，仅须臾间迪亚波罗复活了。不可能，这个奥怎么会宇宙幻兽拳，雷古洛斯被我们囚禁，种族也被我灭门，他怎么小心。塔兹哥边喊边撑起屏障挡住了你的闪耀载佩里奥，但辅警初 K 适时出现在迪亚波罗身后，十字冲击波，轰，迪亚波罗又一次被轰成焦炭，单膝跪在地上，塔塔罗斯，这里交给你先，我要回去养伤。塔兹哥打开一道金色漩涡，走，这里我来解决，不要白白丢了一条性命，可你没有放过他的意思，迅速凝聚一道龙影，火焰齿龙拳，左脚刚踏入时空之门的迪亚波罗惨叫一声，便在爆炸之中湮灭，心脏掉落在地。此时此刻，塔塔罗斯感到了羞辱，你们几个带着他的心脏离开，这里我来处理。话音落下，塔塔罗斯浑身金色能量涌动，准备好迎接审判没？刷的一声，塔兹哥化作金色虚影闪烁，你与辅警初 K 对视一眼，上，一黑一长身影与其碰撞起来，三奥拿着菜刀砍电线，一路火花带闪电，整个斯特鲁姆星都在颤动。塔兹哥注意到士兵们都撤退完毕，遂不再留守，大功率绝对毁灭出击，你紧忙闪躲，但辅警初 K 头铁化作一道黑色能量向其冲去，结果被轰回人间体，你无语至极，辅警初 K 你也太莽了吧，究极生命体也敢硬刚。正想着，塔塔罗斯飞至太空，你们杀死了迪亚波罗两次，那就用这颗星球给伟大的 QQ 生命体陪葬吧，极限绝对毁灭。アブソリュート、マキアのデストラクション。你第一时间打开时空之门，辅警初 K 马上跟我走。不，辅警初 K 摇摇头，以前的我没能与母星共存亡，这一次让我留下来，可你死得毫无意义啊。你急了，这只是平行时空的斯特鲁姆星，不是你那个世界的。闻听此言，辅警初 K 笑了，或许对你而言只是一个星球，但对我来说它比我的命还要珍贵。言毕，辅警初 K 露出决绝的表情，贝利亚萨玛，下辈子我在效忠您。刷的一声，你看到一个奥特胶囊从辅警初 K 手里丢出，还没来得及看清，那颗奥特胶囊变成一个熟悉的机械奥，黑暗洛普斯奈克瑟斯。卧槽，你瞳孔骤缩，深深的看了一眼辅警初 K， 双手抱拳，先生大意。只见奈克瑟斯抬手释放十字光线风暴，在接触到极限绝对毁灭的那一刻瞬间消散。塔兹哥笑了，这就是你们最后的底牌，笑死我。嗯，那是谁？塔兹哥看到一个银色的身影出现在黑暗洛普斯奈克瑟斯身后。诺亚闪电如摧枯拉朽般灭杀了奈克瑟斯，剩余的能量对上极限绝对毁灭。在闪电超绝光线即将轰爆自己的一刹那，塔兹哥召唤出金色漩涡，头也不回地走了进去，但自身还是被余波给攻击到，身受重创。而诺亚在灭杀极限奈克瑟斯后也化作光粒子散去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诺亚会放过辅警初 K？ 你有点疑惑，突然你脑子微微一炸，对呀，这是另一个时空，并不是原来的，所以这里的诺亚是第一次见到辅警初 K， 难怪。带回到人间体，你细细询问了下，才得知辅警初 K 的脑子是真好，第二次使用机械奈克瑟斯后，他就知道引诱诺亚出来的条件，遂一直藏了个胶囊在身体里，本打算将来万一贝利亚打不过你，就拿出来同归于尽的，但现在为了拯救斯特鲁姆星，只好用了底牌。听完你浑身冒出冷汗，谋士已深入局，举旗圣天半子，此子太可怕了。就在这时，天空传来一道熟悉的
笑声。哦，这里怎么会有我的气息？辅警初开一怔，是贝利亚萨吗？紧忙单膝跪地，接着一个黑红奥特曼落于你们身前，傻不可置信地望着眼前的一切。未来的我居然投靠给了这么一个大魔头，大妹绝对不行。贝利亚没理会辅警初 K， 将手伸向沙，就决定是你了，斯特鲁姆星人。沙疯狂摇头大喊，你走开，我不要与你这个魔头同流合污。你获得变身迪迦、雷欧特利加与奈克瑟斯的能力，在捷德奥特曼的世界里进行人道主义革命。如今在击退阿布索留特一族后，贝利亚来到斯特鲁姆星，欲带走这个时空的沙。不，我不要与这个魔头同流合污。闻听此言，辅警初 K 第一时间抓住沙的衣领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能得到那位大人的赏识是你一生的荣幸。我才不要什么狗屁赏识，我不会把自己的前程交给一个魔头。你不可理喻，你走火入魔。两人互相瞪着眼，表情极为愤怒。一旁贝利亚没那个耐心，伸手抓向沙，你当即变身拦在前方，适可而止吧。贝利亚，陈平安，是你？一看到你，我的新仇旧恨就全部都涌出来了。蒂斯修姆光线，哼，你怎么老是这一招？你掏出闪耀利刃，永恒杰拉迪斯。轰！两招对碰下平分秋色，我已经联系了光之国的战士，他们很快就会赶到这，乖乖束手就擒吧。贝利亚一惊，今天先放你一马。说完转身离开了蒂斯修姆星，反正这里又没爆炸，未来随时可以回来带个原居民走。你解除变身状态，沙很是不解，这位先生，既然你也是从未来回来的，能否告诉我为什么未来的我会变成贝利亚的走狗？你叹息一声，把当初斯特鲁姆星被毁之事再讲了一遍。在他最脆弱的时候，是贝利亚给了他活下去的力量，所以他便将自己奉献给了贝利亚。奉献？沙浑身起了鸡皮疙瘩，难道是全身心那种？你一时语塞，像啥呢？是奉献生命和信仰。现在我们要做的是劝他回归正途。你最了解自己了，有什么办法吗？沙想了会儿，如果说想要说服我自己，那只有妈妈。可惜她已经去世10年了。你眼前一亮，那简单，旋即一个手刀打晕辅警初 K， 召唤出金色漩涡。谢了沙，以后记得找一个叫风的女孩哦。待辅警初 K 醒来，发现自己还在斯特鲁姆星，但身边却没人了，遂走到一户人家门前，用力敲了起来，给我出来，我知道是你们搞的鬼。吧嗒一声，门被一个小女孩推开。是谁呀？你是小央？眼前这个小女孩正是自己小时候邻家的青梅。谁呀？你是谁？来我家做什么？此时此刻，辅警初 K 再蠢也知道自己回到了15年前。当看到妈妈走出来的一瞬间，她跪在地上，泪水从眼角流下。沙姆看到一个长得与丈夫极为相像的男子，以及那血脉之间的联系，嘴角露出了微笑。你一定是未来的沙吧？不，我不是。辅警初 K 目光闪躲，但沙姆却抚上了他的脸颊。作为母亲，我不可能认不出自己的孩子。看样子，你肯定在未来吃了不少苦。此话一出，辅警初 K 趴在沙姆怀里嚎啕大哭起来。我是未来的沙，妈妈，我终于再见到你了。不远处，你望着辅警初 K 真情流露的样子，也不忍心马上去打扰。几天后，你趁辅警初 K 外出买菜，找到沙姆促膝长谈。伯母，你应该管管您儿子了。沙姆疑惑，我儿子怎么了？你一挥手，请看 VCR， 里面显示的是辅警初 K 未来发生的故事，包括斯特鲁姆星被毁后在捷德 TV 里干的一系列事情。看完后，沙姆也明白过来，是你送他回到这里，想让我引他入正途，对吗？你点点头，没错，沙是个好人，但行事过于极端。沙姆郑重答应，没问题，沙有你这么一个朋友是他的福分。这话说的你老脸一红，留下一枚生命之果告别离去。很快辅警初 K 回来了，沙姆开口询问，能告诉我你在未来都做了些什么吗？辅警初 K 眼里露出崇拜，我追随了一位大人，他有个伟大的计划，消灭所有奥特曼。那他做这些计划是有益于人类吗？那位大人性格很善良啊。这辅警初 K 一时无法回答这个问题，虽然他不善良，但确实拯救了我的性命。沙姆笑着摇摇头，傻孩子，邪恶之人真的会出于善心去救人吗？此言一出，辅警初 K 怔住了，之前你跟他也说过这样的话，但因为有滤镜，辅警初 K 选择不信。可现在亲妈都这么说，难道贝利亚萨玛真的？这时沙姆再次抛出一个灵魂拷问，孩子，想判断一个人是不是真心对你好很简单，那位大人是否称呼过你的名字？我的名字？辅警初 K
细细一想，顿时像是醒悟一般。对呀，贝利亚萨玛似乎从来没喊过我的名字，都是叫斯特鲁姆星人，也就是说他从来没把我当做过人，只是因为我体内的斯特鲁姆器官。这一刻辅警初 K 顿悟了，妈妈我明白了。与此同时，你的脑海里传来一个声音，恭喜宿主完成支线任务，获得六枚怪兽胶囊。嘿嘿，果然只有辅警初 K 他亲妈才能把性子扭转过来。接着看了眼手中的胶囊，好好好，全是超古代怪兽，超古代全家桶是吧？不过现在没用，升华器忘在五脏那了，等有时间再去拿吧。现在当务之急是完成最后一个任务，消灭雷布朗多星人。你获得变身迪迦、雷欧特利加与奈克瑟斯的能力，在捷德奥特曼的世界里进行人道主义革命。念及此，你单独回到星云庄，打算与小鹿商量下对策。毕竟贝利亚就像打不死的小强，每次都能复活，得想个万全之策。突然佩嘉注意到外面天台有个老头说要找陈前辈，你紧忙走出地面，钢铁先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钢铁脸上一喜，终于找到你了陈前辈，钢亚被一个叫辅警初 K 的人带到了这儿，我估计凶多吉少。说着时他从怀里取出一块破碎的石头，如果钢亚安然无恙，这玩意儿绝对不会碎裂。听完你懂了，那个新杰德估计就是钢亚，他也是贝利亚的克隆体。所以立刻带钢铁找到招财苍锤，麻烦帮我看看钢亚现在的下落。招苍锤闭眼片刻，却摇了摇头，钢亚他已经被贝利亚吞噬了。什么？钢铁当场晕了过去，你也是愣住了，贝利亚速度竟如此快，那岂不是马上要进化了？现在赛罗还没回来，无法进入镜面世界。突然你想到一个人，鸟语来也，他能联系上奥王，进入个镜面空间应该没问题。想到这，你第一时间带小鹿找到来也。辅警初 K 已死，有事烧纸，现在我需要联系奥王。闻听此言，来也怔住了，我习武那么久，你告诉我他死了，那我该找谁报仇？别在意这些细节，辅警初 K 所做的一切是贝利亚指使的，你要么把仇恨转移下。没错，就是贝利亚，一切罪恶都是他引起的。告诉我该怎么去复仇，我现在带你们去医院找奥王。医院内你们刚赶到，奥王已在那等候。陈平安，你别说话，在另一个时空的你是个惊世邪门，诛星团因你的到来导致进化成双拐暴君，我不希望你再感染这里。什么啊，另一个时空的我那么变态？还有双拐暴君是什么鬼？拐杖星人进化？奥王无奈打出一道投影。拐杖星人进化，双拐暴君，看完你都炸了。卧槽，平行世界的我这么猛？奥王不想跟你多掰扯，挥出一道能量打入你体内，现在打开时空之门就能进入镜面空间了。你道谢后带着小鹿离去镜面空间，小鹿与你开始寻找贝利亚的身影。呵呵，没想到你们还有些能耐，居然能找到这来。贝利亚缓缓从虚空走出，不过来晚了，钢亚这孩子的力量可真是美味呀。这话说的让小鹿的心情沉到了谷底，眼前的奥特曼真的是自己父亲吗？为什么你把吞噬自己的孩子能说得如此轻描淡写？一股从没有过的愤怒涌上心头，召唤出杰德之爪冲向了贝利亚。望着失去理智的小鹿，贝利亚笑了，来吧我的孩子，回到父亲的怀抱吧。你第一时间扔出圆环之臂，没曾想竟在贝利亚身上炸出一道火花，随之化作光粒子消散。怎么会？贝利亚实力增长太厉害，而小鹿则在进攻路上切换为钢然形态，一击过去，贝利亚纹丝不动。我的好蛋儿，你真的是笑死我了。贝利亚抬手一挥，杰德应声而飞。平安哥他怎么会这么猛？你苦笑摇头，你那便宜父亲当初一个人挑了整个光之国，连那位大人都被泉水里打闪灯，现在不过是冰山一角罢了。听到你的夸赞，贝利亚放肆大笑，还得是你了解我啊陈平安，今天你们一个都别想走。言毕，贝利亚使用了升华器，天使佐格五帝王融合升华。ユーソンライフハイブキングモグ第二形態ドラマンベリアキメラ
无比强大的黑暗力量在贝利亚身上凝聚，见此情形，小鹿也放手一搏，融合升华，捷德奥特曼银河出生，旋即凝聚全身之力，凤凰冲击波。然贝利亚毫发无损，你看的是目瞪口呆，怎么可能？银河出生再不济也能给到点伤害吧？既然如此，小鹿只能试试那个了。平安哥，我明白。小鹿掏出三枚奥特勋章，迪迦前辈、戴拿前辈、盖亚前辈，请把你们的光之力量借给我吧。Reiku, access granted. Giga 先輩 ，Dina 先輩 ，Gaia 先輩 ，Giga, Dina, Gaia. 啊？哈？どうぜ、シロス。眩しい太陽も、在一片绚丽的光芒下，银红蓝紫几种颜色交织着，捷德奥特曼伽马未来形态登场。你获得变身迪迦、雷欧特雷加与奈克瑟斯的能力，在捷德奥特曼的世界里进行人道主义拯救。如今小鹿使用拼成三节胶囊融合出伽马未来形态，顿时贝利亚感到体内有点不适，仔细一查看，是五帝王那部分。怎么事儿？不就是我的好大儿出了个新形态，怎么能影响到这儿？唯独你明白，拼成三流氓专打五帝王，这是来自于灵魂深处的烙印。贝利亚当然不懂。下一瞬，小鹿已然不在原地，伽马穿透一个金色魔法圈出现在贝利亚后面，索尔里奥兵刃，你也适时放出载佩里奥光线。轰！贝利亚局部遭到重创，但却立刻伤势痊愈。怎么会这样？刚那发光线融合了拼成三流氓的最强招数，怎么会一点用都没呢？就在这时，小鹿想到一个办法，化作一道光冲进了贝利亚的腹部。哦吼！从外部攻不破，那就内部开整，你也有样学样，化作一道数据钻入。你们两个家伙给我滚出来。贝利亚是气急败坏，却又无可奈何，总不能切腹自尽吧。贝利亚体内，你与小鹿一进来就被强行解除了变身状态，环顾了下周遭，竟然跟月球内部一样，都是城市化。你俩当即分头去寻找钢亚。没多久，当你漫无目的的寻找时，叮，触发隐藏任务，找到钢亚并拯救他，获得泽塔升华器。哦吼，你笑了，系统是知道我被五脏顺走了升华器，给我弄一个新的呢。突然小鹿传来通讯，平安哥，我感到自己的力量好像在流逝。一番检查下来，是贝利亚他在窃取小鹿的能量，毕竟这里不仅是异次元空间，还是贝利亚用来消耗能量的胃，而小鹿又是他儿子，自然容易被吸收，所以紧忙提醒小鹿，感受下你能量流失的速度不多。平安哥，估计他需要同时吸收钢亚，速度不快。你松了口气，刚好招苍锤也发来信息，你们要找的钢呀，我定位到了，根据我给的方位，快去吧。好的，谢谢老爷子。你与小鹿同时朝定位的方向跑去，终于在一处朦胧的迷雾中找到了昏迷不醒的钢亚。不管怎么呼喊也无济于事，小鹿心情复杂，如果没有平安哥的到来，可能躺在这里的人是我，但没想到钢亚却代替我受这样的罪。此时此刻，小鹿身上的愤怒愈发强烈，虎毒还不食子，为什么他为什么会这么狠心。你叹息一声，继续联系招苍锤，麻烦帮我们看一下哪里最为薄弱，我打算从那边突破出去。好的，请稍等，让我扫描你们那里的地图。突然一道熟悉要恐怖的身影降下，是贝利亚。你们几只虫子自投罗网，那就永远留在这儿吧。你第一时间掏出神光棒，发现无法变身，怎么回事？难道说陈平安，你想的不错，这里有我的身体结界，除了我以外没有人能变成奥特曼，而我可以拥有任意力量。说着时，两枚胶囊从虚空出现，是黑暗路基艾尔与安贝拉星人。Demonic Fusion Unleash Emperor Tartarugiel Ultraman Belial Atrocious。远在地球的招苍锤知道情况万分紧急，但贝利亚体内的路线复杂，一时半会儿他也无法找到合适的突破口。你急了，招苍先生，我现在无法变身，小鹿也在冷却期，再这么下去，话未说完，小鹿一手拦在你面前。够了，平安哥，接下来是属于我的战争，因为眼前这个人根本不配做父亲。望着小鹿一步步往贝利亚走去，难道你急都是什么？どうにもならん。ウルトラマンジード、ジーンジーンジーン。ねえ、ねえ、
我是杰德，奥特曼杰德，钢牙的仇我来报。说罢小鹿朝前攻去，贝利亚随手就挡住。我的好大儿，你真的是笑死我了。轰，小鹿被一拳击飞，计时器立马闪红， BGM 也戛然而止。九车，小鹿，你的豪言壮语呢？一下就没了。前辈，一旁钢牙被震醒了，你紧忙跑过去，为他吃了一颗生命之果，顿时恢复如初。快，现在唯一办法就是集合你们两个之力，打败贝利亚。钢牙点点头，转身向着杰德祈祷起来。你把自己当利特鲁之星了？下一秒，钢牙体内飞出数道光芒，缓缓进入小鹿的计时器。盾毒打后，饥饿贝利亚破防了。杰德奥特曼，你还真是笑出强大。岩壁汇聚全身能量，蒂斯修姆光线。小鹿不慌不忙，各位 ，Here we go！ 帮忙！轰，饥饿贝利亚被轰回贝利亚。可是我的好大儿，你真的是笑出强大。不过那又如何，你们根本逃不出我的胃。你获得变身迪迦雷欧特雷加与奈克瑟斯的能力，在杰德奥特曼的世界里进行人道主义拯救。你打开通讯器一看，是招苍锤发来的地图，上面标记红色点正是贝利亚体内最为薄弱的地方。你紧忙大喊，小鹿朝那个方向攻击，带我们出去。收到。小鹿当即朝你指的方向发射十字冲击波。轰，一道极为细小的光线从奇美拉贝洛斯腹部射出，小鹿带着你与钢牙化作到流光飞走。期间你担心奇美拉贝洛斯追来，直接变身特里加，换出金色漩涡进行时空逃离，只留下对方在那无能狂怒。杰德没了，钢牙也没了，可恶的陈平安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的。正说着，奇美拉贝洛斯感应到一股熟悉的气息靠近。哦，赛罗奥特曼，陈平安的债就由你来偿还吧。说罢引入镜子空间之中。星云庄，你刚回来就听到系统提示音，泽塔升华器已到账。再看看赛罗是否进入可通讯范围没，当看到赛罗的位置时，你心脏都快爆了。从上面显示的星域来看，明显就是自己刚刚战斗过的地方。令人，收到请回答。收到。有什么事吗？马上告诉赛罗，他要靠近贝利亚了，现在那货很强大，不是警备队能对付的。什么？令人震惊不已。结束通讯后立刻说明一切，赛罗，贝利亚就在我们附近的镜子空间，等陈平安他们来了再做打算。闻听此言，赛罗却是笑了。有镜子骑士和红莲火焰，我会怕区一个贝利亚？况且我现在可是恢复了09年的实力。话音刚落，贝利亚的笑声传来。哦，09赛罗吗？那要不要看看能否找到我？闻听此言，镜子骑士立刻向前释放一道光束，很快晶莹的镜面空间入口显现，赛罗第一时间冲了进去。我进去给他收拾了，你们在外面守着，以免贝利亚逃走。然当赛罗一进入后，便遭到了迎面涌来的黑暗地狱火袭击，好在及时竖起奥特屏障，才堪挡下。奇美拉贝洛斯缓缓走出。09赛罗还巅峰17？就这，赛罗怒极反笑，想要激怒我，你还早20000年呢。刷的一声，赛罗化作一道蓝色虚影向前冲锋。奇美拉贝洛斯也不甘示弱，变成到暗红色能量与赛罗对拼，双方针尖对麦芒，打的是难舍难分。砰，在一次激烈碰撞下，两奥双双后退数千米。就这，09年你打我的时候可是吊着打，现在居然才打个平手，真的是弱爆了。此话一响，赛罗炸了，我是没有极限的。看到全新的究极闪耀赛罗，奇美拉贝洛斯笑了，你要是不变身我还忌惮三分，现在是你最弱的形态，我还怕个嘚啊。下一瞬，无尽的黑暗地狱火从四面八方袭来，赛罗都没来得及拉弓，就被直接打飞出镜面世界，手腕上的帕拉吉之盾又损坏了。镜子骑士有点懵，不是哥们儿，刚你那么霸气的进去，怎么现在如此狼狈不堪？赛罗无语，诺亚给我的是假帕拉吉之盾吧，怎么一下又废了？与此同时，你立刻找上小鹿，准备出发了。最终决战，这次一定要消灭贝利亚。小鹿犹豫了下，见你如此坚决，也点头同意。招苍锤走出来，孩子，一定要安全回来，我在家里等你。小鹿坚定地摆了摆手，没问题，等我回来给您养老。说罢掏出升华器，取出神光棒变身为迪迦，根据令人的定位来到赛罗所在地。你们终于来了，再不来我都要单刷贝利亚了。掏出升华器与胶囊，拿去，这是希卡利给你送来的装备。哦吼，希卡利还是那么的懂我。赛罗也不客气，将东西传给体内的令人。俺に限界はない。ニュージェネレーションキャプテンアルファ
ベータ。ウルトラマン、セロビオンコ。光芒环绕下，赛罗变成了超限形态。冷知识，这个形态很强，唯独败给了达达。正当众人准备发起冲锋时，镜面空间打开了，奇美拉贝洛斯从里面跑出。别跑！赛罗第一个冲过去追，可撒，打个赛罗没问题，但他身边挂太多了，除非逐一击破。要是斯特鲁姆西人还在，那就突然贝利亚发现胸口正在发出微弱的绿色光芒，似是在转化体内的黑暗力量，速度不快，但再这么下去，我要变白倍了。